八月，为了向叫苦连天的亮叔证明主人公并不难找，制片人萍姐率领一支精英小分队抵达全国年轻人争相打卡的最新时尚潮流网红美食之都长沙。此行决定不刷微博，不发朋友圈，要来一场真正的现地找主人公之旅。你好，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是拍那个纪录片的，想拍住在长沙的外国人，你认识外国人吗？我不认识。啊，不认识。外国人？你们认识外国人吗？안녕하세요 I'm Korea. 真的假的？你认识住在长沙的外国人吗？没有注意，不好意思。没有注意啊。你会说中文吗？Oh, no. No. Sorry. 哪里有新闻？那走了。Excuse me, sir. 我们已经找到中午了。啊，已经12点了。你看人家百惠都好低级的，然后我们的编导说吃饭吧，随缘吧。我要是编导，差别这么大。哎呀，哇，好多美女。摘镜体验官，别人不会以为我也是个网红。我们也带个摄像机在这逛逛，跟你两个人偶合影啊，这样合一下就行了。限时一天，萍姐能否找到住在长沙的主人公呢？我是不是比竹内还惨？我一直在休息。对啊，我们一直在走。我们应该像他一样在酒店，然后看着微博。来，一萍，这个人联系一下，这个人打个电话，对吧？就省得我这么累。现在是一个交通发达、人口流动激烈的时代，一个人为什么要生活在那块土地？一定有着很深层的理由。大家早，虽然要去找主人公，昨天晚上心心念的长沙美食还没吃到，先吃完了再去找吧。他送完粉再去找。这边就有一家粉大大。先吃口牛肉，牛肉很入味。哎，要不要问问他们哪边当地人去的地方比较多？你们好，我们是来找住在长沙的外国人的。你们认识住在长沙的外国人吗？哪边？是外地人。外地。啊，外地。好的，看那个外国人看得蛮爽。我们本来是拍纪录片的，即将变成旅游节目。我们其实是到长沙来找住在长沙的外国人。那你觉得我去哪里能够找到？市中心吧，五一商圈。五一商圈，步行街那边。对，有可能有。那我去五一商圈吧。啊，我来过这边，确实是比较繁华的地方。但是去哪里？哪家？我发现了一家日料店，我们看看是不是日本人开的。伊贺流大阪章鱼烧，不是吗？做的感觉还蛮正宗的呢。这个好。先看一下它这个语法对不对？起高呢？起高。你换过起高呢？是吧？如果真的有日本人的话，应该不会这样写日语。哎，走吧。连个土耳其狗肉都没有。哦，对呀，连土耳其人都没有，只有韩国。他说什么？是韩国人。不是韩国人啊，怎么办？人好多，
就是没有外国人怎么办？来，阿浩，两次都参加过找主人公的阿浩，你有什么经验跟我们传授一下？先休息一下。休息不就找不着了吗？我们已经找到中午了，已经12点了，吃饭吧。找了一个上午也没见到一个外国人，节目组决定去找长沙超有名的百事通求助。我感觉这是最后的希望，是吗？嗯？你确定这里面有书店吗？哦，这裴荣书屋。据说这间书屋是湖南卫视著名主持人汪涵开办的。节目组能在这里见到他吗？不是父亲，我是汪涵的朋友。就说你认识很多外国人，我们就很冒昧的就过来了。对，这里外国人不多。哎，我有一个店子做蛋糕的那个店，你认得吗？什么蛋糕？做蛋糕的那个外国人。你认识他吗？不认识，谁都可以去跟他交往。他中文很好吗？那当然了，两夫妇。哦，夫妇。嗯，巴赫西点。这个、是，你也去过是吗？对，这是我了，因为他的也上了天韩哥的节目，是不是这家？啊，对，他只有这什么街呀、啊？对，就这里。就这个，谢谢，打扰了，打扰了。啊，看到没？我说我的运气很好的，说明这样当地找还是可行的，虽然不知道能不能拍到。不知道人在不在哦？是我吗？有一个外国人在里面，我看到外国人了。终于找到外国人了。有勺子，但是没有刀叉的。你好，我们是拍住在中国的外国人的一个节目，就想能不能拍。拍你，你可以拍，但是采访今天不行，因为等一下有另外一些他们已经约好的时间，对呀、啊。那如果要预约的话，我们最快什么时候能跟您聊一聊？下个星期。帮我留一个在下面。明白，理解。2002年，乌韦布鲁泽、多罗特布鲁泽夫妇。为了帮助一家德国民间慈善组织在中国开展的聋哑儿童助学项目，从德国来到长沙，目前两人一起经营着这家面包店。这里的员工半数是聋哑人士，但最近因为登上了央视新闻等节目，很多人慕名而来，面包店变得更加繁忙，拍摄及采访需要提前预约。他们真的太忙了，而且我也特别能理解。他说每天来2-3个媒体，我想跟他说，这太小菜一碟了。我组内一天有9个媒体，我都对应过。对啊，是。现在去哪？不知道。哎呀，三回头。走，一直在这待着也没有办法。走。师傅，你认识外国人吗？我们在找住在长沙的外国人。法国餐没吃过，那消费太高了。对，我们也学不起，因为我们肯定要先吃一顿才能找主人公商量。那我们拍不起，没有关系，我们四个人点一套餐。哦，确定吗？应该是像吗？感觉氛围像是吗？找到了吗？找到了，有了。你在这个巷子里面，哇哦，优秀！你们两个优秀，所以其实那个出租车司机下的是对的。我们是拍住在外国的中国人和住在中国的外国人的纪录片的一个节目。对哦、OK， 谢谢。他就出来了，然后他说可以。看他的气质。哦，哇，いいですか？
いいですかとか言って、哇。你对健身 ？Gym 健身。Yeah。这都是你的。对。你在做。Yeah。对，我的客户，他们啊，忘了锻炼。锻炼。他们二楼吃饭。吃饭。其实因为我们的节目叫《我住在这里的理由》嘛，就是，the reason。Why I live here? So you live here. 所以我想问一下，你为什么会到长沙来呢？哦，没有为什么。没有为什么。Just life， 生活。生活。哦。No plan。我多久在长沙？八年。出生于美国费城的 Fisher， 偶然来到长沙游玩后，觉得这里跟家乡很像，便留在了这里。之后遇到了现在的妻子。目前跟妻子一起经营着健身房和西餐厅。いただきます。可是有点辣，然后里面鸡肉蔬菜可能还有芝士，然后上面是培根。对他的第一印象是什么？ She loved me. Yeah, she can't take her eyes off me. She's swimming. I'm Jujong. I think she's looking at me. 因为那个时候我没有戴眼镜，游泳嘛，把眼镜取下来了，我就发现，哎，前面那个人他怎么那么壮，对不对？然后我就很努力的看，很努力的看，然后越走越近，是吗？亲啊，他是骗子，他是骗子。没事没事，好。由于节目组英语都很差，加上店里也在忙着招待客人，跟 Fisher 的妻子互留了联系方式后就离开了。因为我觉得我们脸皮太薄了，如果是组内的话，应该问还会问很多问题。我们感觉拍到那个问不出来，他也不会说英语。哦，对呀，我们有个 Mario 在，好的，还问出来了一些。累了一天的节目组终于可以去体验长沙夜生活了。开动啦！哦，大家给吗？多辣啊，尝尝。不辣，不隐藏啊，一点都不辣，辣哭了。我们编导来到长沙，每天以泪洗。就是因为喝着皮才香。你也可以，你也面不改色，绝对可以，根本不辣。难怪它的味道都在素那个里面。对，一嗦是挺好吃的，但太辣了，不行了。体验一下。我觉得这样的企划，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们拍了两次，然后还觉得还可以拍。比较好玩。我不需要这样，我觉得太累了。一天之内，我感受到了人生的很多大起大落，我觉得我心脏有点承受不了。像竹内那种，遇到什么事情都无所谓的人，适合拍这样的。我不行，我如果再拍几次，我觉得我会晕倒在现场，算了，知道了。我们约定以后再也不拍现地找主人公企划了。明星啊，哦，我是明星。你好漂亮，报上你的大名。谢谢，对，湖南欢迎你。哦，谢谢。天哪，天哪，我等了三个小时，我赶不上飞机怎么办？你说我吧。刚跑上来不到五分钟，而且我很兴奋地说啊，我有希望吃夜宵了。无语了。我们在 YouTube 新开设了会员频道，打开何之梦官方频道主页，点击加入，每月仅需290日元，即可享受我住会员加长版视频以及专属福利，快来加入吧！